301，出租汽车驾驶员发生未造成人员伤亡的道路交通事故，当事人对事实及成因无争议的，适用简易程序。哎，这就是适用简易程序的条件。302，道路交通事故适用简易程序处理完毕以后，当事人应立即撤离现场恢复交通。哎，正确。如果拒不撤离，罚款200。303，发生未造成人身伤亡道路交通事故后，双方协商未达成一致，出租车驾驶员要及时拨打报警电话。正确。304，车辆发生道路交通事故后，从车中移出伤员或搬运伤员时，动作要轻缓。305，发生道路交通事故后，驾驶员要保护现场，设立标记，优先保护好现场，然后再抢救伤员，这是错误的，应该是先救伤员。306，商业险赔偿，保险金额低于实际金实际价值时，以出险当时的实际价值计算赔偿，这肯定不是啊。这保险公司是公司性质的，他们是要赚钱的，他们把这个账算的相当的精了，只会赔少不会赔多。307，全车盗抢险、玻璃单独破碎险、车辆停驶损失险、自燃损失险、新增设备损失险等保险属于附加险。正确。308，根据机动车交通事故责任险的保险条例，道路交通事故的损失是由受害人故意造成了，保险公司不予赔偿，这是正确。309，道路交通事故责任强制保险，也就是交强险，根据各行政区划不同情况定制不同责任限额，这是错误的，是全国统一。310，附加险条款与基本险条款相抵触处，以及本线条款为准，未尽之处也以基本险条款为准，不是基本险，是附加险为准。311，交强险是机动车道路交通事故责任强制保险的简称。哎，正确。312，事故现场救助脊椎受伤的伤员时，可以改变伤员姿势，使其感觉舒适，这个是错误。脊椎受伤你就不要动弹它了。313，当伤员脑部受伤、脑出血、严重药物中毒时，瞳孔可能缩小或扩散。正确。314，发生道路交通事故，车辆不能离开道路时，驾驶员应当设法让乘客远离事故现场，选择安全的地方等待，以防发生二次事故，这是正确。315，车辆使用含酒精的防冻液起火，可立即用水浇泼起火部位，冲淡酒精防冻液的浓度，从而迫使火势减弱而熄灭，这是正确。316，把骨折伤员抬上担架时，要遵循医护工作人员的指导，由救护人员按照图示把手托放在伤员的身下，在统一指挥下一起抬起伤员的躯干，抬上担架，这是正确。317，抢救道路交通事故中的伤员时，应当尽可能用救护车运送，使伤员平稳，减少运送途中的二次损伤。318，车辆发生火灾而车门无法打开时，应当打碎玻璃窗，组织乘客尽快离开车辆。319，出租汽车着火时，应该尽量将车驶离加油站及附近有高压电线以及说易燃易爆的危险地段，是正确。320，遇到紧急事件呼救电话求救，应由对方先挂断电话等待救援，正确。321，下图所示为胸外心脏按压法的正确做法，我们看图，哎，这是正确的。322，对伤员进行人工呼吸时，让伤员仰卧，面部朝上，头后部电椅软枕，这个是错误的，不是头后部，而是颈部。323，车辆发生火灾组织乘客疏散时，乘客应当顺风向躲避，错误，应当是在风向的上侧，往上侧跑。324，发生道路交通事故，拨打呼救电话必须详细周全地表述人、地、状、救护措施，这个是错的啊！这个题看起来有点绕，你要做题的时候呢，其实可以这么想啊，比方说道路交通事故，但是没有发生人员伤亡，所以他就没必要说救护措施。那么这题就应该是错的。那正确的应该是什么？说得说。哎，什么情况？时间、地点，啊，车辆损失，有没有人员伤亡？这种情况，其实这个题意义并没有那么大。325，事故现场采用人工呼吸方法抢救伤员时，要设法排除伤员嘴和咽喉中的异物。326，车辆发动机起火，应迅速关闭发动机，打开发动机罩灭火，这是错误。打开发动机罩，增加更多的氧气了，使着火更旺。327，车辆起火后，驾驶员救火时应脱去所穿的化纤服装，注意保护裸露的皮肤。哎，这是正确的。化纤呢，一受热可能会粘在身上。328，驾驶出租汽车行驶过程中有乘客突发疾病，应让生病乘客下车后继续运营。哎，继续运营这种方式也不人道啊。
329，事故现场呼吸中断，伤员的症状表现为无呼吸声和呼吸运动正确。330，车辆起火后，驾驶员救火时应张大口呼吸新鲜空气，以免缺氧。这个是错误的啊！车辆起火后，驾驶员张大口呼吸，可能呼吸到烟了。331，事故现场发现伤员呼吸中断后，要立即进行抢救，否则会由于缺氧而危及生命。正确。332，事故现场救护烧伤伤员时，可使用粉剂、油剂、油膏或油等敷料。哎，这个是错误的，一定不能用这些。用这些，一方面会引起感染，另外一方面清除也是非常费劲的。333题，车辆起火时如果不知道用什么方法灭火，不可盲目扑救。哎，当然正确。334，驾驶出租汽车行车中突遇地震，应组织乘客躲在出租汽车里，不要下车，这是错误的，应该到空旷的地方蹲下或者趴下。335，事故现场发现伤员头部受伤不严重时，可对伤部止血后扶伤员靠墙或者树旁坐下，用垫子将头和肩垫高。正确。336，使用灭火器灭火时，人要站在下风处。哎，这个下风处就不对劲了，说灭火器要瞄准火苗也不对，是瞄准火苗的根部，所以这是错误。337，出租汽车驾驶员运营过程中车笼车帽不整洁的，扣除出租汽车驾驶员服务质量考核分值，记得是1分。这个是1分吗？不是，是3分。咱们的口诀叫3脏4光，扣3分。338，出租汽车驾驶员从业资格考试分为全国公共科目考试。哎，这个公共科目考试呢是3年内全国有效，区域科目考试成绩3年内在考试所在地社区的市级行政区划内有效，这是正确。339，取得从业资格证的出租汽车驾驶员应到发证机关所在地的市县级道路运输管理机构从业资格注册后，方可从事出租汽车客运服务，正确。340，出租汽车经营者可以怎么怎么地，这错的，说可以先招聘，然后再组织考试，取得从业资格证，这是错误。341，申请人若首次参加出租汽车驾驶员从业资格考试，其全国公共科目和区域科目考试可在不同的区域完成，这个错误。首次那就得在首次申请的地方，把这些公共的和区域的都考。342，出租汽车驾驶员运营过程中向车外抛物、吐痰或者在车内抽烟，扣除出租汽车驾驶员服务质量这个分值是5分，这是错的，这是3脏4光，这属于脏，扣3分。343，出租汽车驾驶员从业资格考试全国公共科目和区域科目考试在全国范围内有效期是3年，这是错，公共科目是3年，区域科目呢可不是全国范围有效。344，个体出租汽车经营者自己驾驶出租汽车从事经营活动的，不需要注册，这当然是错误的，那得注册呀。345，出租汽车驾驶员已取得甲地从业资格证，现需要到乙地从事出租汽车客运，其在乙地参加区域科目考试合格后，可在乙地领取新的从业资格证。OK， 这是正确的。346，出租汽车驾驶员应到其所属的出租汽车企业完成注册，这个当然是错误的，不是企业，而是相关的出租汽车行业管理部门。347，出租汽车驾驶员在从业资格注册有效期这个期间内与出租汽车经营者解除劳动合同或者聘用协议或者经营合同的，应当重新申请注册，这个是错误的。解除劳动合同，这应该是申请注销，而不是重新申请注册。348，出租汽车驾驶员在注册期内应当按规定完成继续教育，当然正确。349，出租汽车驾驶员运营过程中不按规定着装，仪表不整的，这说的就是什么呢？这说的就是3脏4光，扣3分，其中的三脏，所以是3分。350，出租汽车驾驶员取得从业资格证后超过3年未申请注册的，注册后应当在1年内完成不少于27学时的继续教育，这就是3927，所以是正确。351，出租汽车驾驶员载客结束后不给乘客专用发票的， OK， 这个专用发票那就是约而不往废票也的票，所以这是扣5分，正确。352，出租汽车驾驶员变更服务单位的，应当重新申请注册，这是正确。353，说驾驶员未取得从业资格证或者超越从业资格证核定范围，这就是属于无假钞。无假钞是罚款多少呢？是1到3万，所以他说200到2000是错误的。354，出租汽车驾驶员未办理注册手续驾驶出租汽车从事经营活动的，要罚款50到200。这50到200是什么档呢？50到200只是
违反交通法的党，所以这是错误的。355，这里是说罚款1000到3000，咱们题库里罚款1000到3000是什么情况？是聘未注，也就是聘用未注册才是1000到3000，所以这是错误的。356，出租汽车驾驶员服务质量信誉考核是指在考核期内对驾驶员在出租汽车服务中遵纪守法、安全生产、经营行为和运营服务等方面的综合评价，当然是正确。357，出租汽车驾驶员服务质量信誉考核包括遵守法规、安全生产、经营行为、运营服务四个方面内容，正确。358，取得从业资格证件但在考核期内未注册在岗的仍需参加考核，这是错误的。如果没有注册，那不需要参加考核。359，说考核基准分值20分，另外加分分值5分，这是错的，是另外加分分值是10分。360，啊，说是罚款1000到3000，哎，这个是错误的，为啥呢？他这里并不是聘用未注册，而是聘用未取得从业资格证的。361，出租汽车驾驶员违反服务信誉考核指标的一次扣分，分值分别为1分、3分、5分、10分、20分，哎，这是正确的。362，出租汽车驾驶员应当在服务质量信誉考核周期届满后，哎，这就是停满30嘛。他说持本人呢怎么怎么样啊，到签注 ，OK 是正确的，停满30的满30。363，考核周期内综合得分为10分的出租汽车驾驶员，他的等级是 AA 级。哎，咱们看 ，A 级是1到10分 ，AA 级呢那是11到19分，所以他这说法是错误的。364，这是一项规定，说驾驶员在考核周期内注册在岗时间少于6个月，他的等级最高是 AA 级，这是正确的啊。365，说考核工作每年进行一次，这是正确的，每年进行一次就像咱们的驾照一样。366，说未按规定携带从业资格证，然后从事经营活动，扣分是扣3分，这个是错的。咱们说是未带，这是扣1分的。367，说一个考核周期届满，签注之后，该周期内的扣分与加分予以清除，不转入下一个周期，这是正确的。要和咱们的驾照区分开，咱们的驾照，如果说在这个周期扣的分，你不有没有交罚款，没有接受处理，这个分要转到下一个周期，但是这个考核分不一样。368。说在服务过程中使用寄语的，哎，就说话说错了，这就属于3脏4光，扣3分，里边的3脏，所以是3分正确。369，说考核周期内综合得分计至5分以下的，接受不少于18学次的培训，咱们的口诀是01518，是0分，15日内18学时，所以它是错误的。370，未经乘客同意故意绕道的，扣5分，这是正确的，这是属于揽客绕墙的绕，扣5分。371，出租汽车驾驶员对服务质量信誉考核信息有异议的，可以向省级啊出租汽车行政主管部门进行举报，这是错误的，只能是市县级，你不可能都跑省级去了。372，出租汽车企业应当加强对服务质量信誉考核等级为 B 级，也就是0分，这种驾驶员的教育和管理，这是正确。373，为保护出租汽车驾驶员隐私，出租汽车行政主管部门不得向社会提供从业资格考试成绩查询服务，这是错误的，需要公布。374，出租汽车驾驶员私自改装调整计价器造成计费失准的，扣20分，这是正确的，这个问题就比较严重了啊，属于诈骗了都可以说。375，出租汽车驾驶员无正当理由拒载，扣5分，这是错误的，这是锯断树识途伤，扣10分。376，出租汽车驾驶员与出租汽车经营者签订的经营合同应当包含社会保险，如何缴纳，这错误，这经营合同没有说到社会保险的事儿。377，信访人采用走访形式提出信访事项的，应当到有关机关设立或指定的接待场所提出，哎，这是正确的。378，饮酒后驾驶机动车发生重大交通事故，被依法追究刑事责任，这就是构成犯罪了。咱们科目一类的口诀叫甲一丢二撤三独三醉五，
酒逃最终生，那就是他符合酒罪，酒罪当然是终生，所以他刑满释放之后，他也不可以重新考取驾驶证，所以题目说的是错误的。379，驾驶车辆通过没有信号灯控制的交叉路口，应当减速慢行，并让行人和优先通行的车辆先行，当然正确。380，出租汽车应当按照交通信号灯指示通行，与行人、非机动车横穿可以不让行，当然错误。381，对道路交通安全违法行为的处罚种类包括警告、罚款、暂扣或者吊销机动车驾驶证以及拘留，正确。382，驾驶员造成严重道路交通事故后逃逸，逃逸，由公安交管部门吊销机动车驾驶证，且终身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这属于什么？造成严重交通事故，然后逃逸，这就已经构成犯罪了，这是属于逃罪终生。383，出租汽车驾驶员与出租汽车经营者签订的劳动合同，文本应由出租汽车经营者代为保管。哎，那自己那一份呢？那自己那一份得自己保管，否则出了劳动纠纷、劳动争议怎么办？384，多人采用走访形式，说应当代表不超过10人，这是错误的，是不超过5人。385，信访人提出投诉请求的，可不载明信访人的姓名、住址、请求事实理由，这些都不载明，你还信访啥呀？是不是？所以错误的。386，前方为警车、消防车、救护车、工程救险车等执行紧急任务时，出租汽车可以超车，错误，那必须得让车。387，签订出租汽车合同是出租汽车经营者与驾驶者依法经营、维护自身合法权益的法律行为，这个当然正确。387，道路交通安全法规定，登机后上道路行驶的机动车要依照法律法规规定，不定期进行安全技术检验，错误，是定期。389，2012年10月，小赵因酒后驾驶出租汽车被查处，他的机动车驾驶证随即被吊销。根据道路交通安全法规定，他可以于2015年10月之后重新申领机动车的驾驶证。OK，这是错误的，为什么呢？咱们看12年到15年，他说这是3年，那这酒后驾驶营运车辆应该是几年呢？9营5，咱们的口诀叫9营5签，所以它应该是2017年才可以。390，说信誉考核等级分为优良、合格、基本合格、不合格。哎，这句话说的是对的。然后下面接着说，分别用4A 级、3A 级、2A 级和 A 级表示，这个是错误的，是 AAA、AAA 以及 B 级。391，根据国家关于深化出租汽车改革的要求，严禁出租汽车企业向驾驶员收取高额抵押金，现有抵押金过高的要降低，这个是正确。392，新增巡游出租汽车经营权全部实行无偿使用，但可以变更经营主题，错误，是不可以变更经营主题。393，出租汽车综合服务区应当为进入服务区的出租汽车驾驶员免费提供餐饮、修理等服务，这很明显是错误的，哪有免费这回事啊？394，申请人若首次参加出租汽车驾驶员从业资格考试，其全国公共科目考试和区域科目考试可以在不同的区域完成，错误的，应该是在首次申请地，在那首次申请的，就在那把这公共科目和区域科目考完。395，取得从业资格证的出租汽车驾驶员应当到出租汽车经营者人力资源部门办理从业资格注册后，方可从事汽车客运服务。哎，这个说错了，不是到这个人力资源部门，而是到行政管理部门，当地的出租汽车行政主管部门。396，出租汽车驾驶员在从业资格注册有效期内与出租汽车经营者解除劳动合同，只不过是解除劳动合同嘛。他说应当申请注销从业资格证，这是错误的，不是注销，而是注销注册。397，出租汽车驾驶员取得从业资格证后超过1年未申请注册的，注册后上岗前应当完成不少于27学时的继续教育。这个题是错的，为什么是错的呢？咱们说的是39、27，是超过3年，而不是1年。398，出租汽车驾驶员继续教育由出租汽车经营者组织实施，这是正确的。399，出租汽车驾驶员完成继续教育后，应当由出租汽车经营者向所在地出租汽车行政主管部门进行报备，正确。400题，驾驶员超越从业资格证合法范围驾驶出租汽车从事经营活动，说罚款200到2000。这很明显，这超范围了，怎么可能会这么轻呢？咱们说的驾借1到3万无假钞，这里说的就是超，是罚款1到3万。